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奥雷，今天带来1983年上映的美国分段式恐怖片《阴阳魔界》下集。海伦是一名青年女教师，这些年来她一直过着一成不变的生活。某天，她因为要问路，临时将车停到了某餐厅外，准备向餐厅老板寻求帮助。此时，一位名叫安东尼的小男孩忽然引起了海伦的注意。由于餐厅里的游戏机故障较多，安东尼一直在用力捶打游戏机，他的捶打影响了餐厅的电视信号，使得顾客无法专心观看节目。2次劝说均无果后，顾客便直接起身教训了安东尼一顿。海伦见此，立刻将安东尼扶起。这里的顾客给了海伦很不好的印象，所以海伦第一时间就离开了餐厅。开车时，海伦因为没有注意观看后方，一个不小心将同样准备离去的安东尼撞倒。虽然安东尼没受什么伤，但他的自行车却无法正常使用了，所以海伦不得不亲自将安东尼护送回家。今天是安东尼的生日，但他却说家人根本不在乎这个，看样子安东尼在家里受了不少委屈。然而在见过安东尼的家人后，海伦才发现事实刚好与安东尼说的相反。家人对安东尼的归来表现得十分上心，完全看不出任何不在乎的感觉。由此可见，安东尼之前的抱怨不过是毫无根据的牢骚罢了。在家人的极力挽留之下，海伦决定留在这里吃顿便饭。除了之前见到的家人以外，安东尼还有个姐姐，不过可惜这位姐姐身体有残疾，不便见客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观察，海伦渐渐发现家人似乎对安东尼心存畏惧，不仅不敢直视安东尼，甚至连看电视都只能按照安东尼的意愿来选择节目。更让海伦觉得奇怪的是，众人今天的晚餐竟是儿童套餐，而且安东尼如果不吃第一口，他们绝不敢抢在安东尼前面先吃。海伦看后忍不住劝了安东尼一句，这种东西没营养，不要经常吃。安东尼这才知道自己吃的是垃圾食品。此时另一位姐姐突然对了安东尼一句，你天天过生日。瞬间姐姐手中的盘子就自动翻倒，把海伦吓了一大跳。海伦预感到这里不对劲，因此打算离开这里，但可惜他是安东尼唯一的朋友，所以安东尼肯定不会让他走。家人见此自然要帮安东尼拦着海伦。为了找个借口将海伦留下，安东尼竟然强迫叔叔来表演魔术。叔叔见此只能硬着头皮表演。按照安东尼的要求，叔叔将手伸进了帽子里，成功变出了一只兔子。可谁知当叔叔变第二只时，帽子里竟突然钻出了一只可怕的兔妖。海伦见此终于崩溃，下定决心要逃离这里。然而安东尼却拦住了海伦的去路，并且还声称自己可以将这里变成海伦希望看到的样子。此时安东尼突然发现了藏在海伦包包里的求救信。其实一开始家人就通过帮海伦放包为由，在海伦的包包里放下了这封求救信。安东尼实在不明白，没有我的超能力，你们能不用工作整天享受吗？然而安东尼口中的整天享受对家人来说却是无穷无尽的折磨。原来安东尼天生拥有超能力，可以随着自己的心意改变一切事物，但问题是安东尼只是个小孩子，没有成熟的思想，在这种情况下他的超能力反而会变成一种祸害，因此他才被他的家人所抛弃。其实眼前这些家人和海伦一样，都是被安东尼以各种手段诱骗来的，他们和安东尼之间没有任何血缘关系，之前的撞车事件也不是意外。安东尼希望自己能有家人的陪伴，所以主动找人来扮演家人。那位残疾姐姐因为曾经吼过安东尼，从而导致被安东尼封住嘴巴。众人不想重蹈覆辙，所以只能想尽一切办法把安东尼当小皇帝供着。毕竟能把自己的亲姐姐嘴巴封住的人，对待外人只会更加严厉。看到新姐姐揭穿自己的丑恶嘴脸后，安东尼怒不可遏，当场使用法术将姐姐送到了卡通世界里。卡通人物拥有不死的特殊能力，因此可以随心所欲地做任何事。但是新姐姐就不行了，她如果死掉的话，那就是真的死了。安东尼看在海伦没有惹过他的面子上，表示自己愿意和海伦成为朋友，也愿意用自己的超能力来逗海伦开心。看着安东尼摧毁电视机，从电视里召唤出怪物后，海伦只能选择安抚安东尼的情绪，防止众人再次受到波及。在海伦的要求之下，安东尼依依不舍地让怪物消失。我讨厌这栋房子，我恨这里的一切。在安东尼的再次施法下，整栋大屋瞬间消失，而那些新任的家人也被安东尼送回了来时的地方。海伦见此，发现安东尼并非无药可救，因此决定收养安东尼，让他有个正常的家，防止安东尼误入歧途。最终，安东尼成功压制住怒火，带着海伦回到了原先的世界。让人觉得害怕，其实一点也不难，难的是得到他人发自内心的尊重。
为了到达目的地，患有精神恐惧症的瓦伦鼓起勇气搭上了飞机。可谁知飞机竟在飞行到一半时遇上暴风，如果运气不好的话，众旅客很可能就此丧命。原本瓦伦所患的精神恐惧症就极其严重，现在又遇上恶劣天气，因此瓦伦一时间手足无措，精神陷入崩溃。若不是随身携带的药，他很可能会被活活吓死。空姐们发现瓦伦在厕所里待了很长时间，因此怀疑瓦伦遇上了什么麻烦事。直到瓦伦主动打开门，他们才放下心来。看着瓦伦提心吊胆，怀疑飞机会坠毁的样子，空姐们不得不耐心劝导，叫他不要胡思乱想。然而瓦伦现在的脑子里不停地闪过飞机失事的新闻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他怎么可能不胡思乱想呢？不过为了面子，他也只能强装镇定。为了缓和情绪，瓦伦主动抽起了香烟，然而他这一行为却遭到了其他乘客的反对，无奈瓦伦只能将烟熄灭。为了消磨时间，瓦伦拿起一旁的报纸，可谁知报纸上的头条新闻就是飞机失事。算了，我还是看看风景吧。然而这一看却没把瓦伦给活活吓死，因为在飞机的机翼上竟赫然出现了一个怪物。瓦伦见此，立刻将此事通知给了空姐和乘客。可谁知怪物就像知道瓦伦发现了他一样，只一瞬间就将自己给隐藏了起来，众人因此什么也没看到。根据瓦伦之前的表现推断，空姐怀疑瓦伦是因为精神过于紧张，从而产生了幻觉，而且瓦伦自己也是这么想的。空姐本打算看着瓦伦入睡，但瓦伦却因不想看到有人盯着自己而谢绝了空姐。为了防止幻觉再一次出现，瓦伦主动关闭了机窗，并强迫自己入睡。然而出于好奇，他最终还是打开了窗户。这次怪物依旧出现，甚至与瓦伦的距离还不到1米。乘警在看到瓦伦再次发疯后，不得不对瓦伦采取非常措施。瓦伦希望乘警能去看看那个怪物，可谁知乘警根本就不相信他所说的话，甚至还警告瓦伦，如果他再这样搞事的话，飞机就不得不改变线路降落到最近的机场，而瓦伦也将面临法律的严厉制裁。然而瓦伦在听到这番话后，反倒希望结果是这样，因为如果赶紧停飞的话，怪物也许就找不到对众乘客下手的机会了。乘警为了以防万一，特意问了一下瓦伦，怪物刚才对飞机做了什么。瓦伦听后如实相告，说怪物刚才引来雷电，攻击了机翼下方外侧的引擎。乘警听后大吃一惊，因为他刚刚才收到消息，机翼下方外侧的引擎因为遭遇雷击而损坏。不过猜到一次不算什么，也许只是凑巧呢，所以他们目前对瓦伦仍处于观察状态。再过20分钟，飞机就能到达预先指定的目的地。按照常理推断，飞机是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受到2次雷击的，而乘警也可以趁此机会证明瓦伦之前看到的怪物是不存在的。可谁知瓦伦一回头就再次看到了怪物，和上次一样，怪物依然在想方设法毁坏飞机。瓦伦见此，立刻夺过一旁小女孩的拍立得，准备将怪物给拍下来，但谁知拍立得拍到的却是机窗上的倒影。眼看着怪物即将将下一个引擎毁坏，瓦伦一把夺过某位便衣警察的枪，开枪射向怪物。子弹毁坏了机窗，导致气流涌入，将飞机内部弄得人仰马翻。然而瓦伦却并未就此作罢，为了保证飞机能平稳降落，他又很快开了第2枪。怪物见此，立刻冲向瓦伦，准备要了他的命。不过看着飞机即将降落，怪物最终还是放过了瓦伦，因为他很清楚瓦伦的下场不会有多好。果不其然，由于乘客们都没有发现怪物，导致瓦伦的英雄壮举变成了恶意捣乱。在如此多的证人指证下，瓦伦必然要面临法律的严惩。不过谁也无法解释清楚机翼上的伤是如何造成的。虽然瓦伦本人认定自己是个超级大英雄，但这却改变不了什么。其实本片还有一个额外的小故事，片头2位青年在驱车时打算找点刺激，结果其中一名青年突然变身，问另一位青年要不要尝尝恐怖的滋味。接着电影便正式开始。而在影片结尾，负责运送瓦伦的救护车司机也问出了同样的问题，也就是说瓦伦此行将踏入一个名叫阴阳魔界的特殊世界，在那里他会不会成为某个故事的主角呢？这点谁也说不清楚。阴阳魔界这部电影就到这里，我是奥雷，咱们下次见。